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美杨子呀。今天是初五，大年初五，迎财神的日子。但是今天北京的风特别大哦，今天是蓝色风暴预警，所以现在室外的风很大。我戴了个帽子，全副武装，戴了个帽子，不然的话吹得头太疼了。我们今天去八大处看看。今天初五的天气也很好哟，晴空万里。我们还有几百米就到，所以我们提前下车了，因为这条路上又在堵车。大年初五路上还是有点堵。我们下车了，八大处还有800米，路上还是有一点点堵车，所以我们就下车了。现在是下午3点半。我们来看看哦，这么多车，这些车都在路上堵着。大家可以想想，早上上午的时候应该人会更多，车流量会更大，而且今天是大风蓝色预警，风特别大，但是人呢还是不少，好多车呀在堵着。我们刚从这个大门进来了，就往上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已经进来了。这里的人还是挺多的。我们看看，我们是刚进口，人都比较多。现在已经下午4点多的情况下，还是有这么多人流量，感觉这冬天衣服穿多了就特别难受，就稍微走2步，全身都是汗，不知道是身体发虚啊，还是缺少锻炼呀，还是春节期间大鱼大肉吃多了呀，还是要出来走一走，3步锻炼一下身体。我感觉这个路上走着走着，怎么跟河南少林寺有点像哈？就两边的这个建筑风格，还有卖的一些东西都有点像。哇，这里又在做糖画了啊！以后小日记要做完的话，哎，没问题啊。再吹，停，再吹，再吹，停啊，再吹，再吹，停，再吹，停，小猪啊，再吹。这个是红色的，慢点吹啊，胖起来，见证奇迹就到了。好，好了，好吃吗？看小猪可爱吗？哎，这就是吹糖人啊！哎，传说中的吹糖人。传说中的吹糖人。来，最后吹啊，再轻轻的吹啊，吹，匀速的慢慢的吹啊，胖起来。好，漂亮。最后吹这一下什么意思啊？再踏出签吧，表演成功。30，好多人呐，小孩比较多。所以今天风大，我们就全副武装的过来了。王教授，你知道他为什么要叫八大处吗？因为它有8个这个寺庙，然后呢有8处，所以说这里比这个什么潭柘寺的这个庙还多7个，所以它叫八大处。你是在背课文吗？是啊。走，出发。这里有座大门，这个门不知道是通到哪个寺的。2处广场上面写的。你们知道这里为什么叫八大处吗？八大处是因为这里有8个古刹，分别是灵光寺、三山庵、大悲寺、龙泉庵、香界寺、珠宝洞，还有一个长安寺，一共是8个古刹，所以它叫八大处。哇，我们的前方有一棵许愿树，那上面画了好多许愿的袋子，红色的。祈福，每人30元，限时3分钟，30元，限时3分钟。敲鼓祈福，每人30元，限时3分钟。敲鼓祈福，每人30元，限时。这
这里有八大处公园的简介。其实对于外地人的话，就像我就很好奇它为什么叫八大处，它的名称的来源是什么，所以这个简介里面就已经介绍出来了。简单来说呢，八大处就是因为它的古建筑保存完好，这古建筑里面有8座佛教的古刹而闻名。北京我们知道有香山，香山的美在于人工，而八大处的美是在于天然，所以我们来八大处看的话，基本上就是看了一些天然的美景。这里有索道，八大处是有索道的哦，但是这2天可能因为人流量太多，加上今天有风，所以索道就没有开了，避免出现一些安全隐患。我们打算坐这个观光车上去看看，不知道观光车是到哪里，随便坐坐吧，我们也没有攻略，游到哪儿就算哪儿。我们刚才问了一下，这个观光车和索道都已经停运了，因为首先呢，今天风比较大，上面就刮得呜呜的，所以呢，他们就不运行了。其次呢，现在已经4点多了，因为他们5点半就闭园了，所以索道和观光车都已经停运了。我们就下面随便转转喽。今天的风是真的大呀，而且很冷，刮的脸都像刀子刮在脸上一样，特别痛苦。这里的天气，特别是冬天，我感觉是不是挺适合在外面游玩的。它跟我们湖南张家界还不一样，湖南张家界比较温和，出太阳的话就可以一天在外面晒太阳，没什么风，很舒服在外面。但是北京这边出太阳的情况下，如果又刮风，就会特别难受，因为太阳一晒了之后脸就很干，而且风一刮脸就更干，就过一会儿你就会发现脸上一层皮皱巴巴的，到晚上回家的时候就会特别疼，而且还会皴裂长冻疮。所以我们在北方的天气的话，就不太适合在外面待的时间太久。哎呀，风真的是好大呀！其实这上面有8座古刹，我们是可以上去看看的。但是现在我们来的太晚了，而且爬上去的话，上面冷飕飕的。我是比较怕冷的人，而且最怕风，感觉风吹得太久了，就整个人都不舒服。所以我们打算随便转转，就准备撤了。我今天穿的好厚啊，而且我稍微走动一下，我感觉我的后背都在冒汗，那个汗还不是热汗，还是凉的，凉飕飕的汗，不知道等一下会不会感冒。这下面是一条河，但是这个河里面没有水，那下面有一点点水，那水都已经结冰了，你看。我才出来一会儿，你看我的手已经冻红了，而且皮肤好干。我还是把手缩在羽绒服里面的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里的今天的风多大，而且北方的天气是多干燥啊，搞得我手现在生疼生疼的。嘿，这里有2021年12生肖运势综述，我们可以看看自己的生肖在今年是什么样一个运势呢？2021年犯太岁的生肖有牛、羊、狗、龙、马。按它这个上面说的话，今年属虎的运势整体是最好的。做气球的，这个帽子怎么卖啊？20一个帽子，小朋友们比较喜欢。对，长长久久，埋头到对面的娃是听这个叫泡沫，特别喜欢。哇，这个龙好好看呀！这是用一种金属材料做的手工艺。入口处这里有个湖，这个湖的水已经结冰了，但是不是很厚很薄的一层，所以人不能踩在上面，一踩就碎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出来了，我感觉我今天戴这个帽子好像尼姑一样的。这个口罩里面现在里面都是水汽，因为这个空气可能是太冷了，温度太低了。换好了，因为外面空气太冷了，兜了一层的水，我刚换了一个新的，舒服多了。不然感觉自己在吃自己的口水，好恶心。马上都已经闭园了，快5点半了，你看看还有不断涌入的车辆，这个停车场已经全部停满了。主要是没地儿去啊，大家都没地儿去啊，也不能去外地，所以就只能在北京本地转转喽。而且这个地方的话，它又是免费的，不要门票的，
所以就本地人来的比较多，可能是这个原因吧。停车场都停满了，这路上还在堵嘞，这么多车哟！好了。